所以如果切这一块的话，如果切这一块下来的话呢，对，你如果切这一块下来的话呢，这个 phi 呢会是在这边、这边、这边、这边哈，这里面跑哈，所以它会如果没有上面这一块的话呢，它是会从这边出来。啊，如果没有上面这一块的话呢，它会从这边冒出来。那因为有上面这一块。所以它的这个 phi 呢就会被，就像电流一样，有导体，电子就会在导体里面跑。那这个是导磁的材料，它就会把磁通呢再导引到这个材料里面这样跑。OK， 好，那所以这个呢就是有一个面积，这个有个面积 A， 然后呢这一条走的路径呢，啊。就是长度 L1 嘛，应该说 L1 啊，因为这边有个长度，这边有个长度，这边有个长度，好，所以4个长度凑成。好，那这个线圈这样子跑，所以它会有 phi 啊，它会有 phi， 那所以呢，它就会产生这个感应电势啊，比 phi 比 t 啊，就会产生感应电势。然后它这边有杂数哈，一个这边有杂数 n 啊，那所以呢，你就会有一个 n 啊，总 total 的这个烂打呢叫做磁通链啊 ，flux linkage。好 ，flux linkage 叫磁通链烂打呢叫做 n 的 phi 啊 ，n 的 phi。好，那烂打是什么概念呢？烂打的概念就像是链子一样，各位有看过链子对不对？铁链。铁链的话呢，这是一个环，这是另外一个环啊，这样子呢就会链接在一起啊，链接在一起。那你可以把它想象成，这个是线圈啊，线圈这样子绕一圈叫做一个闸，这样子绕一圈，类似是这样子一个圈啊，这样子。然后你的磁通呢是这样子出来的，这样子走。所以你的磁通它也是会有一个路径绕一圈，磁通一定是封闭的路径走，磁通一定是封闭的路径，就像我们的磁极一样，有 N 跟 S， 有没有单独存在 N 的？没有，没有单独存在 N， 所以你的磁通一定是假设是从 N 出发，到最后回到哪里？回到 S， 然后在磁铁里面再从 S 再走到 N。所以它一定是走一个封闭路径，没有单独存在一个 n， 也没有单独存在一个 s， 所以你的导线就像这个电子的这个环一样，你的磁通从这边走啊，然后呢，它一定会走一圈再回来，所以它也像一个链子一样，这样子把它链在一块啊，这个叫做磁通链 ，OK， 然后你这个 phi。你这个 phi 在这边呢，跟几个线圈链接几次，应该说链接几次。你有 n 闸，对不对？所以你的 phi 呢，就跟它链接 n 次啊。你的 phi 就跟它链接 n 次，所以你的烂打呢，这个 flux linkage 呢，就是 n phi 啊，就是 n phi。下一个问题。
啊，那我们的邓氏定律或是法拉第定律呢，基本上就是底兰打底 T 了哈，它是底兰打底 T， 兰打底 T。好，所以这边呢就会产生呢一个感应的电势啊，这个感应电势呢，你的电流是这样子流。然后产生的感应电势呢，在这边就会有一个正负，那跟你这边的交流电进来的正负的电压呢，就会相抗衡，就会相抗衡，所以的这个电流呢就不会太大，会被这个抗衡的反电势呢所抵制住 ，OK。好，所以比兰达比 T 等于是 N 比 phi 比 T 等于我们的电压。OK， 好，所以我们就从这边开始变啊，从这边开始变啊。我们的词组是这个哈，词组是这个。好，所以我们就把 phi 把它除过来。那这个是我们的磁动势，磁动势是 Ni 啊，磁动势是 Ni。total 的电流啊，我们用小写的 I 啊。好，磁阻分之一叫做磁导，电阻分之一叫做什么？叫做电导，对吧 ？OK， 好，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磁导 N 的 I。然后我们的兰达呢是 n 乘上 phi， 所以我们的兰达等于是 n phi， 这边就再乘上一个 n， 然后呢这边就变成 n 平方。好，所以我们的 B 呢这边就会变成是比兰达底 T， 所以你可以看到哈，就变成是 P 的 n 平方 I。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定义成什么？定义成是电感 L。OK， 所以就会变成是 L 的比 I 比 T， 这就是我们电感的电压，啊，就是这边两边所产生的感应电势。电感的电压，啊，我们就这个 L 代表。好，所以这边呢，他说电感的公式呢，就是跟杂数的平方成正比，跟一个常数 k 有关。好，那这个 k 呢，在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是磁导。那磁导的公式是什么呢？就是这个 mu k L。所以他会说，就等于是 K1 跟 mu 有关，对吧？所以说 mu 有出现在那边，所以 K1 呢就是电机跟常数，电机跟常数。
OK。那时候他那个我可能就是问，有时候他调黑白写，你看他黑白写之后，他妈那个加那个阿尔法和那个贝塔，他写的不错。你不知道他那个底啊跟这底题他妈他写不错，因为他是因为他黑白那个笔，你知道吗？就是还配那个笔，那个笔他不知道是坏掉还是怎么样，就感觉不了，所以他才会黑白写。让他们把那个什么去，他还配那几块掉了。好，那看一下这边哈，这个就是跟各位讲的这个尺字曲线前面所讲的概念哈。假设它是从0这边开始，看得到我滑鼠吗？哈，看到吗？看到滑鼠吗？有吗？好 ，OK 哈。假设它是从0开始往上走，走到这边之后呢 ，H 又在变小，它就往这边走。H 又变小。然后呢 ，H 再变大，它又从这条路走 ，OK。那假设它再从这边再从0开始走，可是这次走的时候呢，它不是走到这边最大哈，而是走到这边，那它就会从另外一条这边的路呢，再往回走，再往这边往回走，再走到这边来 ，OK。啊，也就是说，它没有一定的，就看你是从0到 H 多大，就是从0到这个最大的地方，它再往回走就走这条路。可是你从0到这边来的时候，只有到这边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去走这一条路，而会去走另外一个十字的曲线。好，所以你就会得到一组十字曲线，就像这个样子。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就把它的这个尖点，这个尖点呢，把它描出来，那这个尖点也把它描出来，然后我们就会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平均的一个十字曲线。啊，那有时候呢，就会用这样子的一个平均的十字曲线来代表这一整组的十字曲线啊，这个就是有时候在
在做模拟的时候，在做计算的时候呢，有时候就比较没办法这么精准，用粗略的方式。好，那粗略的方式的时候，就会看到这一段的话，就会比较像是一条线。他们没有照到。就比较像是一条线。我们说 B 跟 H 存在一个 μ 的系数在。那如果这是一条直线的话，代表这个 μ 是一个常数。代表这个 μ 是一个常数，所以你的导磁的材料，不要睡觉，有人在睡觉吗？你的导磁材料如果让它操作在线性区，操作在线性区的时候，它的导磁的系数呢，可以把它当成是常数。那如果你把它操作在饱和区，饱和区就是这条呢，就是你再增加多大的 H， 它的磁通密度也不会增加太多，这叫饱和区。你的 H 再强，把它强大，也没办法得到更多的 B， 这叫做饱和区。所以你尽量不要让它操作在饱和区。OK， 好。从这个图跟前面的这个公式，各位可以知道 H 跟什么有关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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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 跟什么有关？电流。是什么？电流。电流。所以呢 H 要变大，就是要设法把怎么样？电流变大。OK， 你的磁通密度跟什么有关？磁通密度跟什么有关？跟什么有关？跟磁通嘛，顾名思义嘛。导磁的材料的面积有没有办法改变？你有没有办法把一个固体的东西让它忽大忽小？没有嘛，对不对？当你的导磁的材料固定的时候，面积大概就固定。所以你的磁通密度跟什么有关？磁通又跟什么有关？你的磁通密度越大，它所产生的反电势或是感应电势就怎么样？越强，越强。OK， 好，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画图，我们有时候会画图，十字曲线在这边，OK，好，这个再画一个。十字曲线它跟什么有关？跟 I 有关，跟 I 成正比。B 跟什么有关 ？B 跟 Phi 成有关。Phi 跟什么有关 ？Phi 跟感应电势 B 有关。OK。好，所以你说这个十字曲线你怎么让它改变 H， 就改变它的电流，对不对？那你怎么知道它的磁通密度是多少？看它的感应电势，这样了解吗？就看它的感应电势。好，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安培定律安培定律这个圆弧形呢就是封闭 ，C 代表 curve，C 代表 curve， 这个也是封闭路径，但是呢，它这边有个 S 呢代表 surface， 代表曲面，代表表面，所以是一个这个封闭路径所形成的表面。OK， 好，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电路一个磁路跟电路的关系。OK， 上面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磁路，那这些灰色的这个颜色呢，代表是导磁的材料，
好，那我问你，导磁材料，各位知道导磁材料，铁是不是好的导磁材料？铁也是。那铜呢？铜就比较没有比铁好。你可以拿锡铁试试看，好的导磁材料就是可以被锡铁吸住的。好 ，OK。好，那细钢片，通常这边来讲，变压器都是用细钢片，细钢。那细钢来讲的话，它的导电性没有像铜这么好，但是它的导磁性呢，要导磁性不错啊。所以你可以把这个灰色的部分呢，把它看成是细钢片，把它看成是细钢片。为什么有个片存在？这个可能要讲一个概念啊，这个概念，花点时间。好，没关系。先下课。跟各位交代一下。下课。还是没，还有就半小时。半小时了就。各位知道功率嘛？对不对？功率是什么？这个 P 跟这个导磁的 P 不太一样啊。好 ，P of T 是等于电压乘上电流，对吧？功率电压乘上电流。那它的能量呢？功呢 ？W 呢？是等于你的 P 对时间的什么积分？积分。OK， 好，那这张十字曲线图基本上就已经把时间包含在里面了。怎么讲呢？因为我们的 H 的变化呢，它是从这边从这边变到这边，从这边变到这边来，对不对？是从这边往这边走，然后呢再从这边往这边走，然后再从这边往这边回来，这样走一圈嘛，好，所以它有变化的情况，就把时间带进来了好，所以我们说 H 这个等比于这个正比于 I， 我们的 B 呢正比于 V， 所以基本上呢，你的 H 对 B 的你的 B 对比 H 的积分。这边走过去，走回来，走过去，走过去，走过来，走过来这个积分跟这个功呢，意思一样，对，好，所以这个就会形成一个能量的损失那它就会变成是一个热变成一种热的形态所以你可以去摸一下变压器那么即使是交流电在供电的情况之下，变压器它还是会烫，这个就是一部分的损失，就是变成是来自于这个热量一部分来自于这个损失那这个叫做迟滞损。那迟滞损的话，就是这个面积啦，就是这个面积，所以你要迟滞损比较小的话，你要找到的磁性材料，它的迟滞曲线呢要扁一点，要扁一点的话，它的这个损失就比较小，OK， 还有另外一种损失叫做涡流损。叫做 eddy current， 或者叫 eddy
current loss。好，什么叫做涡流损呢？基本上你有一个 phi 在里面跑，然后我们这个 phi 呢，我们这个 phi 会随着时间变，对不对？好，那那基本上这个导磁材料也是金属啊，它也是金属。最近也是把它就会问题了，是吧？全点是这样的。OK， 好，它也是一个金属，所以呢，你可以把它这个带状的这个蓝色的 ，OK， 然后OK， 这蓝色的带状呢，你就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金属所形成的一个圈，一个圈。然后这里面有 phi 经过，所以是不是就有杂数跟 phi 所形成的磁通链？啊，所以这边呢就会有磁通链，啊，就会有磁通链的产生。啊，就会有磁通链，所以你的 phi 又会变化，那所以这边的这个蓝色的这边呢，就会产生出感应电势啊，这个感应电势叫做涡流的感应电势，然后这又是金属的，所以呢，它有电压，它又是金属，所以这里面就会产生。上它的话，所以它会产生 ，OK， 它会产生一个电流啊，这个电流就会在这个线圈这边跑啊 ，OK， 那这个线圈这个金属的导磁的材料等同于类似一个线圈，它一定也会有个 R 电阻值，那你有个涡流的电流。那就会有损失啊，那所以这个就叫做涡流损啊，这个就叫做涡流损。啊，那这个叫做1好了哈 ，AD current 的这个电阻。那这涡流损你要让它降低，你怎么办？这个电阻值是跟面积跟长度有关，啊，跟这个它的金属的导电系数有关。好，那这个线圈的长度，这个线圈的长度是这边的长度哈。面积呢，长度是这边的长度，再加背后的长度，再加这一条这边的厚度的长度啊。面积的话呢，就看你这边切
切的这个多薄啊哈，多厚啊，或多高啊，对不对 ？OK， 好，所以这边的变数，你能够控制的有哪一些？啊，这个的切的高度是我们自己，这个高度就等于是加起来就是这个高度嘛，对吧？啊，这个高度就跟你的变压器的这个高度是一样的。当你设计的时候，这个变压器的这个高度决定了这个东西就决定了，没辙，对吧？那这边的厚度呢，也是设计好就设计好，也没辙。唯一可以改变的是什么？这个，这是一整块，对不对？这是一整块。OK， 假设我把它切成一片一片的。想睡觉，操！好，把它切成一片一片。啊。然后呢，就把它叠起来，叠成这么深的这个深度，可不可以？啊，当然你叠的时候不能说啊，叠这个切了一片之后，完全不加任何的绝缘，就两个金属又叠在一块，啊，那就等于是白切了 ，OK。所以你切完这一片一片的之后的那个细钢片呢，你要去涂那个绝缘漆跟净绝缘油啊，让两个金属片叠的时候，它是就电的角度来讲是隔离的，是绝缘的。OK， 哇，我们都没有信号，好，那这样子一片一片的改变了什么？改变了这个的长度嘛。对不对？原来有这么长的，变成看你叠几片。假设是100片的话，那就这边就变成1/100啦。对，这一片的长度呢，就变小了，啊，就变小了，啊，它的电阻值呢就变小了。OK， 那电阻值变小。也决定了这电流值变小，啊，因为你现在是这一整圈，啊，一整圈的话，它的电压呢，跟你一个薄片，那一个薄片呢，这边呢。这个薄片这个就变成是这个长度了哈。那这边的这个感应出来的这个电压除上这个线圈的电阻，啊，因为这个电阻呢，这个电阻就变小了啊，这个电阻的这个就变小了啊，这个电阻就变小了，所以 I 平方 R 呢？就变小，变小。OK， 好，所以这个是涡流绳哈，然后细钢片好，所以我们来看上面的这个尺度的部分。好，右边的这个 N2 呢，上面有电流 I2， 所以我们的右边的这一根的磁动势在这里，磁动势，磁动势是这个，OK。啊，磁动势呢是 N 乘上 I。所以右边的那一个柱子呢的磁动势呢是F2 啊，是 F2， 那 F2 呢等于是 I2 乘上 N2，OK。好，然后你要看它的那个电流的方向啊，电流的方向是这样子下去，
是往下走，往下走，你把 phi 看成是一个流动的电流也好啊。如果是电流是往下走的时候，你的电压的正是应该在哪里？是往它出来的那个地方哈。所以磁动势右边的磁动势的正呢是在底下，负呢是在上面。OK。好，那所以呢，磁动势就在这边走，啊，就在这边走。那这个走这边有导磁的材料，所以这个导磁的材料的磁阻呢，我们把它定义成叫做 Rs。OK， 好。然后这边的磁动势呢，叫做 F1， 同样的，它也是怎么进去的？它也是电流是这样走，所以它的 phi 也是往下走。OK， 好，所以它的磁动势的正呢也是在底下，负是在上面。OK， 好。然后呢，这个 phi 呢走这一段，这一段是导磁的材料，所以导磁的材料的磁阻呢叫做 Rp。那磁通呢，它继续会透过气系跑到这个底下的这个导磁材料来。那气系空气它也是会导磁的哈。那它空气的导磁的磁阻呢，叫做 R 的 G， 叫做 R 的 G。然后这底下的这个导磁的磁阻呢，叫做 R 的 P。那就看这个这边的这一块的导磁的磁阻。它的面积跟长度哈，跟这边的面积跟长度是不是一样？看起来面积是一样，对不对？长度呢看起来也是一样，所以这边的磁阻跟这边的磁阻呢都叫做 Rp， 是相等的。OK， 好，所以磁通是往这边走，这个磁通也是往这边走，所以呢，这两个磁通会继续的往这个方向走。OK， 那这个方向走的话，这个又是整个都是导磁的材料，所以从这边走到这边呢，也会有个磁阻 ，OK， 叫做 Rs。好，所以这样子的话呢，好，所以这个 phi 往这边走，这个 phi 往这边走，这边的 phi， 这边回来，这个 phi 好，那各位有解过那个电路学问题？你要解电路的话，有两种解法，一个是缓路电压法，一种叫做节点电流法，对吧？好，那如果说你要解这个磁路的话，你等同有一个磁动势，你的磁通呢等同是一个会流动的一个磁动量，好，那你就可以用环路的方式来解。那你就假设这个环路的 phi 叫做 phi 1， 这个环路的 phi 叫做 phi 1， phi 2， 这个 phi 1， 这个 phi 2， 这个 phi 1， 啊，那你就可以解了，对不对？你的 phi 2乘上 r 的 s 啊，你的 phi 2乘上 r 的 s 呢，然后产生的磁动势呢，这边是正，这边是负 ，OK， 所以你就会有。这个两个相乘的磁动势加上这个磁动势 ，OK， 然后呢，这个是负到正，对不对？它等于是减掉 F1， 然后呢再加上你的 phi 2减掉 phi 1的这个磁通，乘上这三个磁阻，然后要等于0嘛，所以就会有
两个环路的方程式啊，这是有一个两个环路的方程式。OK， 好，这样不是问题。那你就可以通过两个环路的方程式写出 phi 1跟 phi 2了。这是你的尺度。好，那我们说你的尺度的 phi 最后会有产生跟电感有关的东西，会产生跟电感有关的东西。OK， 电感的定义呢在这边。好，所以电感是跟什么有关？跟磁阻有关啊，这是这个磁导，磁导是磁阻分之一，所以是跟磁阻有关。好，所以这边的话呢，你有磁阻的地方，它就会有一个对应的电感值啊，就会有一个对应的电感。OK， 好，这是磁路。那磁路跟电路之间呢，存在着一个类比的一个关系存在。那你怎么把磁路化成这个电路？好，那它的类比的关系呢，就是这个算是共地啊，所以在外面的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点，叫做参考节点。这个环路的中间呢，各有一个节点，各有一个节点。OK， 好，那这个时候呢，就来看哈，这个节点到这个节点的过程当中，穿过这个东西，跟穿过这个东西，然后这个跟这个东西就变成是并联，就会变成是并联。所以这个点跟这个点穿过这个部分，穿过磁动式的，它会产生电流源；穿过磁阻的，它会产生对应的电感。OK， 然后这个点到这边也是一样，所以这个点到参考点，穿过这一个磁阻就会有一个电感。然后这两个呢，分别是跟这个。好，那这个点跟这个点的之间呢也是一样，它有穿过4个东西啊，所以穿过磁动式的就变成是电流源。那穿过这3个磁阻呢，就会有3个电感并联，所以这就是你的电路。好，那这边有个电流源在，各位有学过戴维林等效电源和电路跟诺顿等效电路，对吧？戴维林等效电路可以化成什么？诺顿等效电路，是吧？这个用阻抗力哈，阻抗力。那这个用电压，所以你就可以变成是电流。这个电流跟电压之间的关系呢，电压除上阻抗就等于电流，所以是电压源。戴维林的电压源电路呢，可以化成诺顿的电流源电路。诺顿定理。OK， 好，所以这是你的戴维林的，这是你的诺顿电流。往北这边走。
那边找不到啊。220效的电压电路。我说他还在这边讲说你走，没事，算了，没差。好，所以你就可以把它画成呢，这样子一个电流源，就是往下，定点的电阻，然后是这个乘上这个，然后当做电压源，它变成电压源，然后这边传电阻而已，电阻一样，这边的只传承那个电压源。而且这个边这个就叫什么诺顿？对，诺顿转。好，那这个呢？诺顿转载完你就电压源变电流源变电压源了。然后呢，是这3个并联，这3个并联的等效的并联。这个在一块呢，然后呢，这个是存在的。OK， 好，这个电路，我刚才跟你说了，他们那些这样。好，这个是实路。那电路的话呢，在这边。电路的话，在这边。电路的话呢，等于是你要把这边呢，然后他会他找不好，我就怕到怎么样，就看这边看几次。然后这边的话呢，因为都乘上 N1，对不对？所以大家都乘上 N1。这是可以吧？然后你的 F1是 N1乘上 I1，对不对？所以就会有一个N1的平方，因为你乘上 N1，所以 N1的平方跟 I1 相乘，然后你取微分量，微分量的话就都是产生，然后你这边有个 N1 平方，对不对？然后大家都乘上 N1 平方，这样这边的系数就没有了。针脚其实 OK， 好，那在这个当中你要稍微花一点时间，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是1，然后相对应的一些电感值，那以及1的 prime。Surprise coming back。所以这边的话呢，这个就是手机是几万？1万。B 副的。我觉得你什么就是帮我我什么手机给朋友有。千年了，千年。我这里有吗？我有吗？这是你的 B 副段。N2跟 N2消掉，就是 N1跟 5消掉。好，所以你要花点时间再去对应一下，所以我就说，我怎么那么多学长不会过，就是这样。好，所以这个是对一下。你不要看他那个考古题他妈超级难的，他妈他考古题都是他那个。然后他讲话，他都没有来跟我讲。对啊，跟他妈他那个考古题他妈真的是。我需要那个成绩单都是，基本上都是那个成绩很好的学长，他妈考这个都是50分的，那个学习成绩都50分的。所以杨宗翰。